大家好，今天讲一个凑数的象棋两步半，如图局面，红方先行。我们来分析一下局势。黑方双车马炮，红方双车一个马。红方虽然少子，但是红方的这个马已经到达核心进攻点位。那么黑方虽然多子，所有子力全部过河，没有人参与防守，所以红方呢就要迅速取胜。那具体该怎么走呢？我们这里需要注意两个残局战略意识。第一，当有一个子达到核心进攻点位的时候，其他子都要为子配合。那么在配合的过程中，要不惜一切代价大胆弃子。第二，要充分利用帅，利用北点将。我们知道这两个残局战略意识，那么这个题就很简单了。将军，那将军必须得赢将。将军，这个将军呢，除了硬炮别无选择。他电炮回来，我们就把炮吃掉。将军，这步将军必须落士。那么我们弃车的目的就是要弃子引离。他的士落了以后，他溜了士就没有人管了，那么我们就一步绝杀。今天这个残局啊，非常简单，也非常实用，是我们象棋的基本功，所以大家仔细的看一看。感谢大家。